下面我们简要介绍一下 Pygame 事件的处理机制。对于一个游戏，事件处理是有很多的很强烈的需求，比如一个游戏响应用户的键盘、鼠标等外设的操作，我们需要事件。我们响应屏幕的尺寸和模式的变化，需要事件。当响应游戏情节的特定触发条件，我们也可以使用事件。甚至对于游戏，我们可以产生一些事件，并用这些事件去触发游戏情节的变化。Pygame 的事件处理其实做得非常简单。我们想象逻辑上 Pygame 提供了一个结构叫事件队列。这个队列呢，能够缓存所有 Pygame 游戏接收到的事件请求。无论这个事件是来自于键盘、鼠标、游戏杆、窗体，还是游戏本身，这个事件会被保存在队列之中。之后呢，由用户编写的事件处理程序逐一的从事件队列中取出事件，并且进行相关操作。在事件处理上，原则上采用先到先处理的方式。 Pygame 的事件本质上是一种封装后的数据类型，它采用 event type 来表示，这是 Pygame 内部定义的事件的一个属性类。这个事件与其他的类不同，它只有属性没有方法。学过面向对象的同学应该知道，属性指的是一个类的静态参数，方法是一个类的可操作的内容，而 event type 它只包含属性。那么当事件发生之后，我们可以通过这个类或者通过这个对象获得事件的一些还原参数。同时，用户可以编写程序去自定义新的事件类型。那这些事件类型呢，可以作为游戏中的触发条件来驱动游戏情节的变化。 Pygame 大概提供了六种类型的事件，并且对应相关的属性，我们逐一来看一下。首先， Pygame 提供了系统事件，包括退出、窗体的 active 和非 active 的变化。 Pygame 提供了键盘事件类型，包括 key down、 key up， 分别对应键盘的按键和释放。提供了鼠标的事件类型，包括鼠标的移动、鼠标按键的按下、鼠标按键的释放。作为游戏， Pygame 还提供了对游戏杆事件的处理类型，以及对窗口和用户定义事件类型的处理。这里边我们以键盘按下事件举例。键盘按下在 Pygame 中对应事件为 Pygame Event Key Down。 当这个事件发生之后，我们可以使用 Event 这样一个类型获得事件的相关属性，即事件的相关的参数。 Key Down 事件对应三个参数，分别是 Unicode、 Key 和 Mode，分别指的是键盘按下的对应键的 Unicode 编码、键的名称，以及键盘按下时键盘提供的状态模式。通过这三个参数，我们可以获得或还原一个事件的状态。此外， Pygame 提供了一组函数用来维护 Pygame 的事件处理机制，其中 get、 pull 和 clear 三个函数用来处理具体的事件。 setBlocked、 getBlocked 和 setLog 的函数用来操作事件队列，去规定事件队列该存储哪些事件，或者该怎样去应对不同类型的事件。另外， post 和 event 的函数用来生成事件。上述的内容就是整个 Pygame 事件处理机制的基本的内容，我们将在后续的内容中逐一讲解其中内容中的详细部分。